全域混低氮冷凝热水锅炉是迪森装备自主研发产品，以高效先进的全域混燃烧技术，保证了能源的充分利用，低氮环保，运行稳定。全域混低氮冷凝热水锅炉采用一体式直列管结构，结构紧凑，占地面积小，采用316L 不锈钢混热器，精工制作耐腐蚀，使用寿命长。运行效率高达108%，全域混燃烧氮氧化物排放低于30毫克立方米，排放物远低于国家要求的大气污染物最严格排放标准。常压设计，免尖减，解决了用户每年年检的痛点，可放置在地下室、楼顶、绿化带等场所。现已广泛应用于煤改气、低氮改造、中小型企业供暖、商业热源、热水等。